那些南加的人里面去做分析，有过前面什么样的系统洗礼的，他特别有主观意识的，你特别难讲。因为你讲一，他说你讲一而已啊，我都会十了，你这什么系统了，什么了不起的？所以用他懂十的经验与想法去做，每做每错，是不是？他说他现在忏悔发愿，后面还在唱他的回向记。他说他原来系统唱回向记，他还在唱回向记。进来唱嘛，脑袋清楚一点。你唱了几十年回向记了，是不是？灵的话老早灵了，对不对？你不要现在还问我行不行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答。因为如果跟你说不行，然后你就要跟我变，对不对？哎，你就是没有包容心啦！我们这个都是，这个大家都一样的啊，什么宗教都一样的，什么什么，那有完没完？那不跟你讲的，好像又……所以我就在讲，不管新生老生，你想不通的时候，你就回到，反正 YouTube 上面有那么多我的录音，对不对？免费的好不好？免费的啦，你不是喜欢听免费的吗？去听吧。你听一圈听完，我跟你讲，搞不好3个月，对不对？像几千字啊，对不对？看你多精进吧，看你一天能听几次吧。没有3个月也1个月了吧，是不是？听完了，你至少有个基本认识。你不能每天胡修瞎练，然后还觉得自己好，自己棒，然后修不出来的时候再骂人，那怎么可以？是不是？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，不要儿戏。不要儿戏，你做实验，就这么简单嘛？你觉得你以前的系统好去吧，没人拉着你，那已经搞了那么久了就不动嘛，就不会动嘛，那怎么办呢？那现在不要混为一谈了，先实验这边吧，有没有效嘛？有效，那你不是马上就有对照组了，是不是？那怕就怕拉在一起，啊，最后也不知道到底哪个有效，是不是？那就很累了。你再问我的时候，我怎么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是不是？现在听还有一个学员，是不是？红尘中事，不如意十之八九。他很努力了，他的劲还是没解决，所以不禁啊，无语问苍天。在没解决的状况下，跑到公庙。去求个神，求个签吧，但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去了公庙以后出来就不对劲，能量场明显的怪异，导致他觉得不对，是不是有蹊跷而已，是有点不吉祥，所以跑来问导师怎么办？那你怎么？那你每个礼拜上公去干嘛？是不是？那这时候又回到重点，平常有没有努力呢？有没有真的这个净空老法师说要真干的，是不是？真干就是百分之百，百分之百至少先对得起自己良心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我也不知道有没有，问你自己，是不是？内外双运，内外双运。功课有没有100%的做？做功课里面不是你选几项，那还有其他的呢？不做了，是不是？蒙对了，也许吧。那蒙错了怎么办？是不是？所以有的时候你现实，那人就这样子啊。哦，那我做了几项不灵。路过庙，我总可以去吧？那去吧。进去了，你人刚好气场弱嘛，没有如愿，气场会强嘛，是不是？你在弱的时候，你进宫庙，是不是？如果宫庙里面的气场或者是什么样的能量，刚好对你当时不是很有利，是不是？那不是刚好对号入座吗？